弟兄姊妹午安，午安，好开心见到大家一齐，可以我哋一齐敬拜啦。咁喺敬拜之前咧，又想有一节经文咧同大家分享嘅，就喺以弗所书嘅1:17经文咧，佢话提到佢话求我们主耶稣基督嘅神，荣耀的父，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嘅灵赏给你们，即系我们啦，使你们，亦即系我们啦，真知道他。好想咧，今日我哋嘅敬拜咧，我哋集中喺最尾嗰四个字里边，真知道他，好唔好啊？让我哋咧每一个我哋都敞开我哋心啊！我哋有时咧点样去认识神呢？可能咧我哋透过圣经，亦都咧透过敬拜，系让神敞开我哋心，让我哋属灵嘅眼睛，我哋属灵嘅耳朵，能够咧去见到佢，听到佢，好唔好啊？今日我哋一齐。做这个行动，好不好？一起呢，将我们敞开我们的心，用我们热烈的赞美，用我们的心去献上给主，好吗？大家准备好没有？你跟隔壁那个说啊，你跟隔壁说说啊，你说我今天跟你一起要见到神，是吗？大家准备好没有？喜乐是我力量，你的救恩是我盼望，虽然感到数不少你，也许不怕数不结果，我愿意就我的身欢心快乐。主的喜乐，主的喜乐是我力量，我盼望，虽然感到数不少力，也许葡萄数不结果，我要迎着我的神欢心快乐。我要赞美，无论得失或不得失，我要赞美，每天从日出到日落，心神的意义，每天赞美不停，我要赞美，跳舞赞美，我要赞美，只有赞美，大声欢呼，你是永远的神君王。哎呀，让我们一起呢，扬起我的声音，哎，大声的赞美主，主的喜乐。喜乐是我力量，你的救恩是我盼望，虽然感到失败少力，也许葡萄树不结果，我愿迎着我的神欢心快乐。主的喜乐是我力量，我盼望，虽然感到数不少力，也许葡萄树不结果，我愿迎着我的神欢心快乐。我要赞美，我要赞美，无论得失或不得失，我要赞美，每天从日出到日落，
冷的事或苦的事，我要赞美。每天从日出到日落，我心间的秘密，每天赞美不停，我要赞美，跳舞赞美，我要赞美，只有赞美，大声欢呼，你是永远的神君王，我要赞美，我要赞美，无论的事或不能。敞开我们的心，是这位不单止是我们配得我们赞美的位主，更加配得我们将我们的心敞开在他面前，是毫无保留地敞开在他面前。宣告真知道，真知道你的美事，真知道你的美事。
实不变，真知道你的美善，真知道你信实不变。因为我们灵里面的眼睛是啊，看到你，愿你开启我的心灵，愿你触摸我的心，只想见到你，只想见到你，愿你开启我的心灵，愿你触摸我的心，只想见到你，只想见到你，愿你，愿你开启我的心灵，愿你触摸我的心，只想见到你，只想见到你，愿你开启我的心灵，愿你触摸我的心，只想见到你，系啊主，只想见到你。Open the eyes, open the eyes of my heart, Lord.Open the eyes of my heart, I want to see you, I want to see you. Open the eyes of my heart, Lord, open the eyes of my heart, I want to see you, I want to see you. 看见看见你被高举，你的荣光普照在全地，你爱如大能倾倒，人类是醒在醒在醒在。看见你被高举，你的荣光普照在全地。
Hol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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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want to see you. 但是我让神去触摸你，求你亲自的临在，主开我们的眼睛，看到你的圣洁，看到我们真是被你拣选的。
的耳朵，让我听见你每句话，都让我更爱你。活着为要敬拜你，活着为要全心来爱你，匍匐在你荣耀中，你的荣美无人能及。我的主，活着为要敬拜你，活着为要全心来爱你，匍匐在你荣耀中，你的荣美无人能及。
的祷告如香陈列在你面前，没有黑暗是你何以摇动我的心心，愿我的敬拜到你面前，悦纳天使天君之心，夫妇敬拜在你宝座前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，愿你充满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在这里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，我们只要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在这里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，愿你充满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在这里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，我们只要你的同在，你的同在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哎呀，大家要带上轻呼口啊，由主打开他的天窗，让我们能够进到里面，在你面前。
天窗，念你充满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在这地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，我们只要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在这里，打开天窗，打开天窗，我们的祈祷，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，我们只要你的荣耀，愿你的荣耀，你的同在，愿你的同在在这里，在这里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多谢赞美你。有时我们会在一些处境，什么都做不到，很无奈，在那里等。但是今天你藉着这首诗歌提醒我们，我们可以祷告，我们可以敬拜。藉住祷告和敬拜，求主你打开天窗，让你的荣耀、你的同在临到我们当中。虽然我们不知道这个天窗何时打开，或者在什么处境打开，但我们知道你的同在，你的荣耀不会离开我们。你说你用永远的爱来爱我们，因为神你就是爱。求主你的爱一直的同我们一起，让我们勇敢的去打开我们的心，打开我们的手，打开我们的眼睛，去接受你的爱。在爱里面再不一样，爱既完全就将惧怕除去。神啊，给我们在你的爱的里面永远永远都可以在你的爱里面。愿你充满你的
同在，在这地，在这地。心意耶稣他说他要来是要寻找拯救失丧。今天可能在我们当中有些人，你不知道为什么自己出现在这个地方，你没想着来，甚至你不想来，但今天你走到来这里，我相信是不是你去寻找天父，而是天父他一直定睛在你的生命里面，他要来寻找你，因为他很想让你知道在你的前面的路里面是会有所改变，在你前面的路里面他用他的真光去光照你，在你前面的路里面他要用他的恩手来带领你，他要来寻找拯救失丧。所以特别在我们当中有些弟兄姊妹过这个年关很艰难，真的好似彼得行在水面上都企唔稳咁样，但神今日要话俾你听，佢要成为你嘅拯救，佢会成为你嘅帮助，佢会成为你嘅帮助，佢要将盼望摆喺你前面，佢要话俾你听，佢喺你眼前为所预备嘅系你眼未曾见过，人生未曾想过，佢要为你预备。好唔好？我哋举起我哋嘅手，我哋去祷告。我们求神来到去到带领我们进入一个新的一年里面，主你的临在就要带领我们突破，因上加因，展翅上腾。哈拉巴西基亚拉拉巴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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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我们亲爱的主，我们多谢赞美你。首先呢，我们呢要接受呢刚才申牧师的祝福，就是呢给我们一个新的恩典，是我们眼未曾见耳都未曾听过的祝福，就好像现在上帝派着利是一样，谁想要的你要打开你的手去接受这个祝福。首先我们要接受，是有些事情呢你从来都没做过的，神呢今天就是挑战你，如果你原定踏步，你一直都是这样，你就是这样的了，但是上帝今天要挑战你，你回到去他的身边，接受他的祝福，接受他从上而来的祝福，一个不一样的祝福，一个可以改变你一生的祝福，一个呢是永永远远跟随你的祝福。主爸爸，我们多谢赞美你，因为有你可靠，因为你是一个用永远的爱来爱我们的上帝，我们多谢赞美你，愿我们的生命能够呈现你的恩典，因为你说你的恩典在软弱的人身上显得完全，所以我们经常都可以夸我们的软弱，因为神啊，我们愿你在我们的生命上得荣耀。主，我们多谢赞美你，我们的祷告敬拜奉耶稣的名，Amen， 哈利路亚，多谢主。